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个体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Metro Manila may further ease to the less restrictive modified general community quarantine by October. 菲律宾国土区有望在十月份转为最宽松的社区隔离措施。Jail time and fines for traders who mislabel imports as local products. The Department of Trade and Industry warns. 贸工部警告，进口货充国货将遭刑责。Philippines inflation eases to 2.4% in August. 菲律宾八月份通货膨胀率为2.4%，优于经济专家预期。Germany will spend 4 billion euros to allow for an additional 5,000 public healthcare workers and the improvement of the digitalization of health departments. 德国确诊超250,000，将投入40亿欧元增强卫生部门抗疫能力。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个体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Banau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 Metro Manila may further ease to the less restrictive modified general community quarantine by October. 菲律宾国土区有望在十月份转为最宽松的社区隔离措施。据菲中网报道，9月5日，菲律宾国防部长兼国家抗疫政策工作组实施者洛伦扎纳表示，国都区有望在十月份转为最为宽松的放宽版普通社区隔离措施。只要每个人都严格配合当局的卫生检疫措施，使每日新增感染人数呈现下降趋势。他补充说，此前单日新增病例一度达到近万例，这几天的新增病例大约在3000例左右。这个月的目标是把新增病例进一步减少，这样到9月底就可以转到最为宽松的社区隔离措施，帮助改善人民的生活和生计。菲律宾卫生部此前表示，过去一周每日新增病例正在呈现下降趋势。从8月29日至9月4日，本国单日新增病例落在1900例至2000例不等，最高新增病例于8月30日录得，而最低新增病例于9月3日录得。相比于7月和8月，该情况已经好很多。
当时本国每日新增病例落在5000例至7000例。此外，非卫生部表示，本国9月份的新冠阳性率已经从此前的20%下降到10%左右，而病毒翻倍率从7月份的1.19%现如今下降到不足1%。Cntv 综合报道。Q Radio interviewed both Chinese ambassador to the Philippines, Huang Xilian, and Philippine ambassador to China, Chito Santa Romana. 黄西莲大使与菲律宾驻华大使共同参加非电台访谈节目。据中国驻菲律宾大使馆消息，9月4日，黄西莲大使应邀与菲律宾驻华大使罗马纳共同参加非 Q 电台视频连线访谈节目，就中非关系、抗疫合作、南海问题等回答了提问。这是中非两国大使第一次共同做客电台节目，畅谈双边关系及共同关心的问题。关于中非关系，黄大使表示，今年是中非建交45周年，面向未来，两国面临诸如发展国家经济、改善人民福祉等方面的挑战，双方要和平共处，加深政治互信，深化务实合作，增进人文交流，相信中非关系潜力巨大，两国关系未来发展必将造福两国人民。关于中非经贸合作，黄大使表示，中非是互惠合作的天然伙伴，目前中非正携手努力克服疫情带来的挑战，两国政府间合作项目已全面重启，在建项目工作效率恢复到80%至90%。2020年上半年，中国在非承包工程新签合同额37亿美元，同比增长26.5%。关于中非抗疫合作，黄大使表示，在中国疫情最艰难的时刻，菲律宾政府和社会各界向中方提供了宝贵的支持和援助，中方对此铭记在心。菲律宾疫情爆发后，中方一直尽己所能向菲提供大量医疗物资，协助菲方从中国采购医疗物资，派出抗疫医疗专家组驻菲抗疫，与菲分享抗疫经验。中国驻菲使领馆还通过友谊包向本地民众提供生活和防疫物资。关于疫苗研发与合作，黄大使表示，在目前8种进入世界卫生组织临床试验第3阶段的候选新冠肺炎疫苗中，有4种是由中国企业研发。习近平主席不久前在与独特地总统通话时曾表示，菲律宾是中国的亲密朋友和友好邻邦，一旦中国疫苗研发成功，愿优先考虑菲方需求。We are working very closely with the Philippine counterparts to make sure that we will be able to honor the commitments of our presidents and their pressing ahead their cooperation in vaccine development and vaccine application. So we look forward to an early application of the vaccines in this country.And we hope that it will contribute to the safety of lives of the people in this country and also the economic recovery in this country. 关于南海问题，黄大使表示，南海问题只是中非关系的一小部分。中非是隔海相望的近邻，存在分歧很正常。关键是如何妥善处理分歧。在双边层面，中非已建立双边磋商机制，通过友好协商和谈判管控分歧。在地区层面，中国和东盟国家正积极推进南海行为准则磋商。此外，黄大使还就美国宣布制裁中国企业及在非中资企业相关问题回答了记者提问，表明了中方立场。菲律宾 Q 电台主要覆盖大马尼拉地区以及巴克洛市、碧瑶市、苏雾市和达沃市等主要城市。今年2月，在马尼拉地区调频电台中排名第12。此次节目以电台广播、脸书和 U 管视频直播等立体方式对民众播放。CNTV 综合报道。Jail time and fines for traders who mislabel imports as local products.
The Department of Trade and Industry warns. 贸工部警告，进口货、冲国货将遭刑责。据《世界日报》报道，贸工部警告说，在工业部发起的购买国货运动中，错把进口产品贴上本地产品卷标的贸易商，可能面临监禁和经济处罚。贸工部表示，被认定错贴标签的贸易商将因违反第7394号共和国法，即菲律宾消费者法，而由法院酌情判处最高2年的监禁或罚款，或两者并罚。他们也可能会被控犯有虚假销售行为罪，而被处以罚款或最高1年的监禁，或两者并罚。该部门重申，根据第7394号共和国法第77条的规定，如果是进口产品，产品卷标必须包括生产国。根据贸工部规定，如果一个消费品是按照委托人的许可在填充或在包装生产的，标签也必须要标明。贸工部也颁布了0108号行政命令，即第7394号共和国法实施细则和规定的补充说明。该说明要求所有在菲律宾销售的消费品，无论是本地生产还是进口的，都需标明其生产国。贸工部发出上述警告，是因为消费者群体担心某些贸易商可能会利用购买国货活动，将进口产品错贴卷标，并将其作为本地产品销售而获利。政府最近重新启动了购买国货计划，以帮助本国经济能够从新冠肺炎疫情造成的影响中恢复过来，并为更多的菲律宾人保留工作岗位。CNTV 综合报道。President Duterte has allowed the gradual resumption of tourism. Baguio City will be the first. 杜特尔特总统批准逐步重开旅游业，碧瑶率先启动。据《世界日报》报道，随着一些主要城市及省份从9月1日至30日过渡至修正版隔离，杜特地总统已批准可逐渐恢复本国的旅游业。总统发言人哈里·罗克说，此举的目的是要重新启动经济。罗克表示，总统已指示旅游部加强与地方政府合作，一旦他们的地区恢复旅游活动，必须确保所有卫生的预防措施和检验隔离措施都已准备就绪。罗克表示，在获得总统的批准后，这个月旅游部已重开碧瑶市的旅游活动。罗克说，然而必须强调，在落实旅游时的卫生与安全规则，中央政府与地方政府之间必须有适当及密切协调。政府跨部门抗疫工作组的最新决议，把受欢迎旅游景点的城市及省份，例如碧瑶市高山省、民企及高治里拉行政区的伊富瑶及加岭崖置于修正版隔离状态，根据 IATF 7月16日设定的准则，实施 MGCQ 地区人民的跨区流动是被准许的。然而，关于旅游活动，必须遵守地方政府的规定，例如长滩岛必须遵守长滩岛 IATF 的规定。CNTV 综合报道。Philippines inflation eases to 2.4% in August. 菲律宾八月份通货膨胀率为2.4%，优于经济专家预期。据菲中网报道，9月4日，菲律宾统计局发布本国八月份主要通货膨胀率来到2.4%，较7月份的2.7%进一步下降。这使得菲律宾2020年全年的通货膨胀率来到2.5%。菲律宾统计局表示，2020年八月通货膨胀率的下降，主要是由于大宗食品和非酒精饮料的通货膨胀率大幅下降，从7月份的2.4%下滑到8月的1.8%。菲律宾央行行长本杰明·迪克诺早些时候表示，该机构的经济研究部门预计八月份的通胀率将稳定在2.5%至3.3%的范围内。非统计局称，鱼、肉、蔬菜、香烟和餐厅费用的年增长率较低。与此同时，
家庭公用事业和天然气在此期间略有上升。非央行表示，国内汽油价格自六月份就开始上涨，因此给通货膨胀带来一定压力，但较低的电价、批所升值和大体稳定的食品价格将其抵消。博都区八月的通货膨胀率与七月份持平，为2.2%，但较去年八月的1.4%相比有所增加。博都区以外地区通货膨胀率从七月份的2.9%降至八月的2.5%，这一数字在去年八月为1.8%。总统发言人哈里·罗克表示，本国通货膨胀率的下降归因于经济的逐渐重开。在全球健康危机和经济不确定的时期，政府誓言将保持基本商品价格的稳定。政府部门将继续监视各地区的基本商品价格，确保基本商品可以不受任何阻碍运送到各个地方。Cntv 综合报道。Coming up next. Super Typhoon Haishen unleashes heavy rain and strong wind on Japan. 超强台风海神逼近，日本气象厅呼吁民众高度警惕。广告之后马上回来。Don't change that channel. The public ball on CNTV 菲中新闻台。This portion is brought to you by 有利东方旅游有限公司 Union Travel Incorporated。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了。Germany will spend 4 billion euros to allow for an additional 5,000 public healthcare workers and the improvement of the digitalization of health departments. 德国确诊超25万，将投入40亿欧元增强卫生部门抗疫能力。据中新社报道，截至当地时间9月5日，德国累计确诊感染新冠病毒人数已突破25万人。德国联邦卫生部当天宣布，为应对抗疫过程中暴露出的缺陷，联邦政府将投入40亿欧元帮助各州卫生部门改善其人力资源，推动数字化和组织构架现代化。其中到2022年底前，全德国卫生部门将新增5000个岗位。德国联邦卫生部长施潘当天在柏林与各州卫生部长联席会议主席、柏林卫生部长卡莱吉共同举行记者会时宣布了这一决议。七月底以来，德国疫情出现反弹，单日新增确诊人数已保持在1000人以上达多日。继八月27日德国总理默克尔与各州州长达成适度收紧防疫措施的决议后，本月5日施潘宣布了联邦与各州卫生部长围绕加强人力资源建设、推进现代化和实现联网等方面达成的共识。德国联邦政府将从明年起的六年时间内提供40亿欧元资金，用于全德国范围内的卫生部门改善前述三方面状况。其中到2021年底前，各州至少将新设立1500个全职岗位，用于聘请医生和专业管理人员。到2022年底前，
还将新增3500个同类岗位。此外，各地卫生局将加大数字化领域投入，具体措施包括配备更加现代化的 IT 基础设施，更加安全的数据安全方案，以及实现各地卫生局联网等。石潘当天表示，联邦和各州在疫情期间共同明确了卫生部门存在的不足，他们不仅希望战胜这场新冠危机，还希望从中汲取经验教训，使公立医疗卫生部门能够为未来的大流行病做好准备。Cntv 综合报道。Super Typhoon Haishen unleashes heavy rain and strong wind on Japan. 超强台风海神逼近，日本气象厅呼吁民众高度警惕。据中新社报道，日本气象厅9月5日晚召开记者会宣布，超强台风海神可能将在6日晚接近或登陆鹿儿岛县，可能带来前所未有的破纪录暴风、大浪及降雨，呼吁当地民众事前做好准备，保持高度警惕。日本气象厅说，当地时间5日晚9时，海神在南大东岛西南海上40公里处以每小时15公里的速度向西北方向移动，预计将于6日下午至7日接近九州地区，并有可能在九州鹿儿岛县登陆。九州南部地区将可能出现创纪录的暴风、大浪和高潮等自然灾害。该厅表示，可能在6日上午对鹿儿岛县发布台风特别警报。据预测，冲绳地区和鹿儿岛县的奄美大岛地区6日最大风速将达每秒50米，7日九州地区最大风速在每秒40至50米，九州南部多地截至7日下午6时24小时降水量将达800毫米。此外，气象厅还特别提出，鹿儿岛县以外地区也有可能出现创纪录的大雨、暴风、大浪和高潮的风险。受台风接近影响，5日冲绳县和九州南部地区机场100个国内航班被取消，6日停运航班将进一步扩大到528个。航空公司呼吁乘客及时确认最新消息。日本各大铁路公司相继作出决定，山阳新干线广岛至波多路段、东海道新干线部分路段以及九州新干线7日停运。日本便利商店龙头 7-11 宣布，九州岛地区约1000间加盟店将实施停业。 7-11 总部表示，他们最优先考虑的就是顾客及加盟店运营相关人员的安全。另外两大便利商店全家及罗森表示，以安全为最优先前提，交由各加盟店主自行判断，并未说明大约停业店数。此外，由于海神来势汹汹，为防止前往避难的民众因为太过密集而感染新冠病毒，日本自卫队已派出直升机协助鹿儿岛县离岛石岛村约170人撤离，同为鹿儿岛县离岛的三岛村也安排渡轮撤离约50人。 CNTV 综合报道。 Students drop out of school due to COVID-19 impact. 意大利疫情恶化社会，先退学潮，教育部促出台政策。据中新社报道，意大利紧急民防部9月4日疫情报告数据显示，截至当地时间4日18时，意大利全国确诊病例已升至274644例，其中死亡病例35518例，现存病例30099例，治愈患者29027人。据报道，随着新学年开学时间日期临近，有鉴于目前疫情趋势持续恶化，学生返校安全问题受到了全社会的高度关注，很多学生家长担心一旦孩子被感染或与感染者密切接触需要居家隔离，将导致家长也无法正常工作，使家庭经济陷入新的危机。由此，意大利掀起退学潮，很多家长认为孩子待在家中更安全，也能让家长安心正常工作。报道称，近日维尼托大区特雷维索市一位母亲要求正在就读高中的女儿退学。这位母亲向学校老师说，疫情封锁几个月后，家庭经济已经变得十分拮据，
孩子返校一旦被感染，将会导致全家人被迫隔离，其结果将会使家庭一贫如洗，更何况很可能危及到家中的老人健康安全。根据易普所市场研究机构最新社会调查报告显示，即将进入开学季，意大利70%的学生家长对复课感到忧虑，对孩子是否应该回到学校课堂举棋不定。对此，意大利劳动和社会政策部部长纽西亚·卡塔尔佛表示，当局将对这种情况制定一项临时举措和政策。意大利教育大学和科研部部长露西亚·阿佐利娜则表示，教育部在努力确保返校学生的健康安全，完善校园防疫措施，并经协同与有关部门积极拟定相关政策，解决好困难学生家庭所面临的危机，包括妥善解决学生隔离期照顾问题。 CNTV 综合报道。下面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天气。Metro Manila and the rest of the country will have partly cloudy to cloudy skies with isolated rain showers due to southwest monsoon. 大明区今天的温度是26到32度，碧瑶市17到24度，苏雾市26到33度，达沃市26到33度。And that is your latest weather forecast. 我是 Candice Dan 陈静瑜，祝大家有美好的一天。广告之后还有华社新闻，请不要转台。Magbabalik po ang CNTV. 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各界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Awards for recognizing an original Filipino musical which is being utilized as a medium for education. The Chinese Embassy in the Philippines visited an unemployed teacher last September 2. 9月2日，中国驻菲律宾使馆看望非失业教师。据中国驻菲律宾大使馆消息，9月2日，驻菲律宾使馆谢永辉参赞走访了因疫情失业的教师吉卡及其家人，转交了使馆无偿援助的100公斤大米、10升食用油、50000批所现金及100个医用防护口罩等物资。谢永辉参赞转达了黄锡联大使的亲切问候，表示尊师重教是中非共有的文化传统，值此中国教师节于非国家教育月来临之际，希望包括齐卡在内的非全体教师保持身体健康，安度疫情。自疫情爆发以来，中非两国守望相助，同舟共济，在抗疫合作中构建更加紧密的伙伴关系。中国驻菲大使馆积极开展中非友谊包项目，协助非面临困难的基层民众渡过难关。中国大使馆将始终同非民众站在一起，共克时艰，战胜疫情。吉卡表示，因为疫情他失去了工作，全家生活陷入困顿，非常感谢中国大使馆的援助，此次捐赠对他们来说是雪中送炭。菲中血脉相亲，媒体多次报道疫情期间中国为菲律宾提供的各种援助，体现了中方对非人民的善意。私立学校教师吉卡现年65岁，受疫情影响而闭校失业，迫于生计不得不沿街兜售小商品，引发非社会各界普遍关注。当地媒体报道了相关新闻后，使馆主动联系该家庭，向他们提供了资助。CNTV 综合报道。The first university Chinese corner in northern Luzon was unveiled in Mariano Marcos State University last September 3. 9月3日，菲律宾北吕宋第一个大学汉语角
在马克思国立大学揭幕。据中新社报道，9月3日，中国驻拉瓦格领事馆馆长领事周游斌、菲律宾马克思国立大学校长雪莉阿格鲁比斯、北伊罗戈省议员索罗拉佐在巴达克市共同为马克思国立大学图书馆汉语角揭幕。这是菲律宾吕宋岛北部第一个大学汉语角。周游斌表示，很高兴在新学年开学之际见证马大图书馆汉语角的启动。语言是沟通的桥梁，汉语角不仅是学生学习汉语的平台，也是了解现代中国和中非友好历史的平台。青年是中非友谊的未来，期待越来越多的年轻人通过学习中文了解中国，成为中非友谊的使者。周游斌介绍，今年菲律宾发生新冠疫情后，山东省第一时间为友好省北伊罗戈省捐赠疫情防控物资，拉瓦格领事馆今年也为包括马大在内的本地学校提供了抗疫物资支持。阿格鲁比斯表示，汉语角的启动是马大发展的又一个里程碑。马大与中国合作历史悠久，自2003年与中国驻菲大使馆建立友好合作关系后，马大一直与中国驻菲使馆和驻拉瓦格领馆保持密切合作。今年在中国驻拉瓦格领事馆大力支持下，马大首席招聘了本土汉语教师，未来将发挥优势，为北吕宋地区培养懂汉语的人才，促进中非文化交流。议员拉佐代表北伊罗戈省长蒙诺托克祝贺汉语角的成立，他表示，马大是该地区享有盛名的高校，汉语角可以帮助更多人了解中国。北伊罗戈省将继续加强与中方的合作，促进更富有成效的伙伴关系。CNTV 综合报道。以上是 CNTV 新闻的全部内容。You can also catch today's newscast on our Facebook page, YouTube channel, and our website at www.chinesenewstv.com. 你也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 CNTV Philippines. This program wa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个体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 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